我做猪肉吃嘛，有吃的你跟那长。珊瑚，你真长得跟煤气罐一样。要有时候啦，你真的跟那长嘛不来。所以他成长在眷村，他是台湾省的，他在台湾省，在那里出生长大，然后在眷村长大的子弟，从小混兄弟。还是你这个开心的。好的，慢点，回去。1、2、3、你疯了！你疯了！你疯了！哎呀！你疯了吧你？你疯了！你疯了！那你删了啊，翻给你讲，3。你看你，好显揪，到底是这种上了年纪了，你上了年纪就显揪，都要欺负你。咚咚咚，当当当，咚咚咚，当当当，咚咚咚，当当当，咚咚咚，咚咚咚，当当当当当。毛孩子们了，等你知道真的是。我们怎么分配？你们肯定会说，当然是堂姐。可是我告诉你，我急事他自己，我也不忍心，也舍不得。这样别，你别，你别。你老哎，你。